I've conquered. They started, no, it's over. My power uncovered. Now I begin. Fate is for mortals. Only the brave know. Fighting the unknown, siding with bravery, I will prevail. I cannot fail. I will prevail. I cannot fail.永劫无间全新英雄无言的麒麟张麒麟即将上线，大家好，我是永劫无间的制作人关磊，欢迎来到永劫无间三周年发布会。转眼间啊，永劫无间又长一岁了，无间世界的版图也会再次扩大，我们将深入神秘的地下古都，还会迎来全新的探险者。这场新的旅程啊，好玩、好看、好拿，样样少不了。在开场 CG 中，我们得以览新地图、地下古城、龙影洞天的风貌。想必各位都注意到了影片结尾那位手持古刀、脚踏石棺的身影。说到地下探险，自然少不了他。他就是来自《盗墓笔记》的新英雄张麒麟。永劫无间正式联动《盗墓笔记》了，张麒麟这位铁三角中的灵魂人物啊，将作为新英雄踏入永劫无间的世界，与大家
在千年地宫中展开冒险。张起灵啊，身负麒麟宝血，他可以高超的身手游走于各大古墓之中。身为张家最后一代的族长的他，守护着青铜门背后的终极。说起小哥，大家一定对他的独门绝学发丘指印象深刻。在原作中，他能够用双指摸金探洞，除破机关，所以他的技能啊，便是使用发丘指格挡和钳制敌人，在控制住敌人之后，再发动体术将敌人击飞。而张起灵的奥义是以麒麟宝血淬炼张家祖传的兵器黑金古刀。熟悉《盗墓笔记》的朋友们都会知道，所谓的宝血开路，百虫退散啊。麒麟宝血激活了封印在黑金古刀中张家先祖的战斗记忆，他们也将协助张起灵共同御敌。不仅如此啊，在危急关头，张家的血脉将激发宝血护命，使张起灵显现麒麟踏火，击退周围的敌人。张起灵人狠话不多，讲究的是一刀制敌啊。他对敌人凶狠，但是对并肩作战的玩家来说啊，简单的操作又不失为小哥的温柔。希望他可以为更多永劫新人带来更好的游戏体验。即使前不见去路，后不见归途啊，张起灵也依然坚守着自己的道，可谓是深渊古墓照月影，寒光过处鬼神惊啊。风起云涌寻常事，孤影何人踏雾行。全新英雄张起灵将于暑假上线了，马上要和小哥一起地宫探险了。有他相助，哪怕路途险万重，心中亦有天地宽呀。从海中深卫地巨窟州出发，路经文
永劫无间的世界啊，迎来过许多朋友了。妖刀姬是我们的亲密战友，张起灵啊，即将展现他的力量。二 B 在永劫中感受到了玩家们的温暖，李小龙的精神更是敦促着二四工作室践行武道。逆水寒、斗罗大陆、仙剑、轩辕剑、糖豆人、卧龙、蔬菜精灵、大河元邦男，这些所有的联动都给玩家们带来各式各样的快乐。我们也借金屋的羽翼徜徉在传统文化之中，未来更多对中华文化探寻、更多备受大家憧憬的角色也将来到永劫无间。有请来自大理金屋记的全新少数民族企划白族，来自古墓丽影劳拉克劳父，来自巫师利维亚的杰洛特。下面允许我为大家介绍这些激动人心的联动。劳拉，古墓中勇敢的丽影，身为传奇探险家的她，当然不会放过一探这座神秘地下古墓的机会了。今年夏天，我们将和古墓丽影进行联动，劳拉呢，则会作为迦南的英雄外观登场。在知名探险家和宝藏猎人的双重加持下，大家一定能在龙影洞天中纵横无拘。白狼，利维亚的杰洛特，这位来自巫师世界的猎魔人和他的朋友们，也将在今年冬天游历至此了，与东方的神秘力量发生了碰撞。相信有了飞索的帮助，高度对他来说应该不再是威胁了。全新的金屋记少数民族内容企划自然不会缺席，下一个目标就是我们的白族。今年九月，永劫无间将正式与大理寺展开联动。以白族的传统服饰为原型啊，为大家推出一款全新的时装。在设计过程中，我们前往了云南采风啊，向当地的艺术家学习。岁如下关风，秀似上关花，衣如苍山雪，万似洱海月啊。大理的风花雪月汇聚在这件时装之中。时装将有两套搭配头饰。我们在其中一套头饰中啊，创新地融入了云南传统镇宅瑞兽瓦猫的设计，更添灵动。以上是永劫无间 IP 宇宙可以公开的所有信息了。我们致力于为大家带来更多传奇。他或许正站在高塔之上，也许正在八角笼中奋战，也许啊，可可爱爱藏于大街小巷。不管他在哪里啊，未来他们都将在永劫无间与宁红叶、张起灵一道。展开我生无拘的战斗冒险，让我们一起期待所有的惊喜到来吧。
好，我是渣渣。今年夏天，永劫无间和 Old Style 潮玩团队合作推出的永劫喵尖猫化英雄手办就要开启预售啦。除了霸气的雪豹猫喵红叶以外，第一弹还会推出喵化纪三海和纪莹莹。三无少女纪莹莹是神秘高贵的蓝双布偶，纪三海则是一只浑身炸毛、活力十足的火焰布偶。更多预售信息，敬请关注永劫无间公众号。爱猫的各位，赶快行动起来！大家好，我是永劫无间的美术强尼。周年将至，好看的外观自然也要安排上。这一次，我们将走进纪灵帝为了长生不朽而建造的龙影洞天，也将迎来张起灵这名长生者。那么自然呢，本次的赛季名就叫长生。自古以来，长生不朽便是贯穿于古老神话中的母题。我们将再一次推出一系列以神话传说为主题的时装，首先便是取材于魔神小说《封神演义》的全新系列《封神录》。在这一系列中，留恋摇身一变成为白衣垂钓的青年姜子牙，顾青寒将化身瑶池仙子龙吉公主。至于玉玲珑和吴承这对腹黑组合，当然是千年狐妖妲己和媚邪帅气的申公豹了。我们将把这套封神主题的吴承极品时装《封神录》申公豹与极品善皮肤耀夜流华一起免费送给大家，祝各位周年快乐。备受欢迎的观山海系列第三弹也即将上线，灵感依旧取自《山海经》中的异兽，它们分别是可辨是非的神兽谢志、凶残强大的九头蛇象柳，以及英勇填海的神鸟精卫。对应卫青、宁红叶、崔三娘这三位英雄。说到美术设计啊，那自然是高手在民间，我们常常被大家的创造力所折服，马上你们就能发挥更多的创意了。染发系统将全面升级，除了现有的纯色染色功能以外呢，我们给所有的发型都新增了华彩和渐变这两个全新的 DIY 维度。在华彩选项下，你可以给发型添加不同的材质，高光、哑光、红彩，数十种效果等你尝试。而渐变则可以在发丝不同的位置精细化调整色彩，给你的头发上点魔法，这个夏天悄悄惊艳所有人。新地图、新英雄、新武器、新联动，还缺了什么？当然是热闹的线下活动。2024年的锦鲤杯总决赛将在音乐节现场举办。今年的锦鲤杯全面升级为全球精英赛，不仅有高校和各平台层层选拔出的民间高手，也有来自 NBPL 的职业强队，甚至还有4支海外战队不远万里来到中国。更多关于音乐节和锦鲤杯的信息将在永劫无间各大官方社交媒体平台放出，敬请期待。我生无拘，武道无穷。永劫无间的制作并非一帆风顺，但二四工作室始终心怀对动作竞技的热爱，对东方武学之美的向往，也时刻记着千万玩家的支持与信任，一枪一剑一拳一脚努力为大家带来更极致更爽快的游戏体验，携手警方打击外挂，为大家创造更公平更清朗的游戏环境。而今回头看，轻舟已过万重山，玩家数量不断攀升，爆款内容频出，赛事啊也茁壮生长，手游蓄势待发，更有幸携手了整个武林，将中国武术带向世界。永劫无间已成为国产动作竞技游戏中难以撼动的标杆了呀。第三年，无拘的脚步从未停歇，武道巨英雄仗剑问乾隆。这个夏天，属于永劫无间的玩家